你有两个可能啊、哦，你有两个可能，一个是经由什么？有 x 到 y， 一个是直接经由这个直接到 y， 一个是经由 z 到 y。那直接到 y 的话呢是2，那经由 z 到 y 呢 ？z 到 y 呢是7加1是8，对。然后我选这个2跟8里面的比较小的，那仍然是2，所以这边仍然是2。那下一个呢？从 x 到 z 呢 ？x 到 z 的话，那一样 x 到 z 有两条路，一个是走直线，一个是走这。那这个一样，对，一个是走直线的话呢，就7加0，对，就仍然是7。那如果是经由 y 到 z 呢？经由 y 到 z，y 当中间点这一段加这一段，那这个是2加1，所以这个就变成3，所以这更新成3了，对。好，所以它这个。Node X 里面的这个distance vector 呢，原来是027的，现在就023。好，那这个你知道从 X 经由 X 到 Z 的 cos 是3，好，那它是要经由 Y， 好，那这个 distance vector 就知道了。好，同样的哈，那这边刚刚这个只是这两个 node 把它的直接连接讯息交给 x， 同样的，他们也可以把 x 跟 y 把它的连接讯息交给 z 啊。那这个y x 跟 z 交给 y 啊，那 x 跟 y 交给 z 啊，都可以啊。那结果更新出来的这个 distance table 就是这个样子啊。最后的 cost 变成这个样子。那这个是为了了解这个演算法的这个做法啊，是这样。那实物上面呢，它就是一个 vector 的哈。那这个是distance vector 的演算法，那它隔一段时间就交换。如果我 cost change 的时候，他们就交换他们的这个distance vector 的这个给他的 neighboring 的这个 node 哈。好，那我们看看当 link cost change 的时候呢，会怎么样啊？刚才我们是这三个是127啊，现在我们同样是三个 node， 但是 cost 把要改变一下哈。x 到 y 的 cos 本来是4的，现在变成1，那 y 到 z 是1， x 到 z 给它比较大的值是50，这个 cos 比较值。那这个时候我们要知道，那如果是 x 要到 z 的话，它最好不要走这条路，对，它要走上面就比较快。但现在 x 到 y 的这个假如 cos 降低了，变成1的话，那这个。那这是 node 这个 node 会 detect 到 cost change 哈，然后呢 routing information 就 update 了，然后重新 calculate distance vector 哈，那就会告诉邻居了。那我们现在看三个时间点，在 T0 点的时候呢 ，y 哈这个 y 发觉这个 link cost 这个 change 从4到1，对，然后呢他就把他自己的 distance vector 给 update， 然后告诉他的邻居，告诉 z x 告诉他邻居。那下一个时间点呢 ？Z 就收到这个讯息了，对 ，Z 收到这个讯息了，然后他就这个他知道 y 的 update， 然后他重新计算 Z 到 x 的距离 ，Z 到 x 距离原来是5的哈，那现在是像变成2了，对，他重新算成2。那在下个时间呢，他又收到他传来的讯息，对 ，Z 到 y 的这个距离。有更新了，对，这个就是 z 到 x 的距离有更新。那他因为他改变，他也告诉他的邻居，他本来是他告诉他我更新了，然后他现在告诉他我更新了，我到 x 是经过你比较快，因为 y 也不知道 z 到 x 要怎么走，对，所以他告诉他更新了，那他先更新了，他告诉他更新，他再告诉他要回去说，我更新了啊，对 ，y 也收到了 z 的这个 update 了哈，然后呢，他这边。同样也在做个 update， 所以这样的话，他们三个就实际上就完成了所有的这个更新了，就是相关，当然 X 也更新了，那 X 就不直接相关，我们就不谈了。所以这样子看起来说，这个就完成了一个更新的动作。在当我的这个 cost change， 要 detect 到 cost change， 我就完成更新。那这是同样的一个图了哈，这个图跟刚刚那个图一样哈，另外一个看法哈。因为这是中文投影片，我抓一个别人画中文投影片画下来，那更新的顺序是这个样，大家就自己参考了哈。就在这个时间点的时候，他们的 table 啊，怎么样的来更新的哈。那这个我就不再 trace 一遍哈。
那其实重点不在这里，好，重点因为这个是很简单，主要就是更改了以后就告诉我邻居就更新啊。那比较特别是什么呢？刚刚我们是从那个四变成一，对不对？刚刚这个 x 到 y 之间，你看我们这个是 x 到 y， 它靠的是一啊，四变成一。现在呢，假设它的 cos 从4变成60，就它 cos 变大了，就它的 cos 变大的时候呢，那会发生什么样的状况呢？我们把结果先看一下，结果是刚刚结果这边事实上已经有写了，刚刚我们 cos 变小的时候，这个从4变成1，这是个好消息，网路现在变快了， cos 变低了，所以 good news travel fast， 这上次我们有稍微提到过这个现象，就好消息传得很快。然后再下来，那这边呢？从4到60，这是个坏消息。这个，那坏消息如果说怎么样呢？坏消息的话，就传得很慢。我们看这个例子啊，这个例子是另外一个例子，是更容易看的一个例子。这个例子叫 count to infinity 的 problem 啊，这个就坏消息的话会有这种现象会发生。有一句成，这个违反那个成语，对，好事不出门，坏事传千里的。那是以距离来看，我们现在不是看距离，我们是看时间啊，时间跟距离是不一样的。时间是我们要下快慢，对，我们很快要更新啊，这对好消息是传的快啊，现在坏消息是传的慢，对。那现在这里的例子就是说，假设这四个本来是连在一起的哈。那 A 本来没有跟他们连，所以 A 传到每一个 node 的时间都是无穷大。那另外一个 scenario 我看本来都是无穷大的，那 A 如果复活了， A 复活跟他连起来的时候呢， A come up 的时候那会怎么样？那第一个时间就传到 B 了，在下一个时间，所以cos 1了，在下一个时间呢就传到 C 了， cos 1 2，对，那再下的时间就传到了 D 了，所以这个是好消息啊。A 它本来都不通的，现在突然一下就通了，这是一个很简单的概念。然后我们三角形，其实这个可以考很多的那种做研究啊，或考计算题，可以很容易的。不过我想我们的考试不会到这么多，你要知道这个现象，不会到那么多细节哈。所以好消息传很快，坏消息呢，它本来是 OK 的哈。这个一二三呢 ，A 一二三，对 ，A 到 B 是一 ，A 到 C 是二 ，A 到 D 是三。那 A 突然荡下来的时候呢？那等到一个时间收不到，他觉得 OK 哈。那两个时间收不到，然后等到三个时间收不到的时候呢，他才更新啊。假设那我为什么不等二，我在三个时间才收到呢？这个我说来回啊，因为收不到，再来回再试一次，所以时间变成三。我说没，等一下没收到，搞不好我再 try 一次哈。所以这主要三的原因是这个样子啊。但是这个是为了解释它了哈。所以这是三。后面323啊，现在这个一开始是这样，其实他已经当掉了，可是他们知道 B 觉得他慢啊，可 B 到三，他慢，他觉得是三的话呢，那后面呢，他把他的邻居再加一啊，他把他的这个 distance vector 告诉他邻居，所以他变成四，告四的时候他还没有能够告诉他，所以变成343啊，在下个时间，那再等两个时间点，再跟那个 A 做 check， 怎么 A 还是不通，然后变成5了。那5的时候，那这边还是4啊，然后这边呢4传过来啊，这边本来2 2 3，那加2的2 2 2变成4，那就3加2变成5，这边变5 4 5，这个结果会怎么样？结果会搞很久才会到无穷大无穷大无穷大，就是 count to infinity， 就是这个意思，就是说这坏消息啊，因为我看不到 global 的信息，我只能跟你这个看，我们时间变长。所以说坏消息会要传很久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就说这个，那这个是其实坏消息是大家都不知道的，就跟这个同学很多有些同学这个毕业以后留大五的同学很多哈，你看到留大五的结果后来考上很好研究所的。就是在 BBS 上那几个了啊，那才会讲出来，对不对？才会那接下来